进来。佳怡，你奶奶当初在办公室有什么要紧的代志是不？何特助，我听讲行政长你家，拄只我经过检验室，因请我把这健检报告提来给伊。哦，这个报告啊，多谢你嘞。没啦，那我先等你上班啦。等下。是有什么状况是不？这都一半检查报告尔啦，哎呦，我不下啦，而且这是外资嘞。我做妈妈的关心后生的身体，哪有唔对啊？你坦白讲，还是你身体有倒位啊有问题是不？无啦，妈，无问题啦，你免烦恼啦。那是有问题就治疗就好啊，你安尼营业也是在创啥啦？哎呀，妈。既然姓洪无想要讲，你就莫逼伊啊！伊拢遮大汉啊，伊通照顾家己的身体啦。无你即摆是伫嫌妈妈啰嗦是无？你着知影，你愈温暖我，我会愈着急吧？妈，精虫稀少，活动力不足。那活动力不足。学错了。你哪下早就回来，连伊拢无代志哦。你今日是透早，不是讲你就是要吐，就不爽快。你哪会无伫个房间好好歇困啊？杜先生，我感觉哦，你爱甲恁某小口劝者，伊唔若无好好歇困哦，拄只下我伫个客厅安尼哭来哭去，爬来爬去哦，咧找迄物件嘛，唔知咧找啥呢？啊，拄只哦，我发性地呢，吼，迄猫猫拄仔搁跋倒，较掂去哦，这无你个代志啦，你咪啦。我来照卡无。你想怎变安尼看我？我唔是无想要好好安胎，我倒伫个眠床，确实着足无聊的嘛。敢讲就袂用落来行行的。我知影安胎足辛苦的，不过有时阵你态度好，我怀疑的。你敢真正是要把你腹肚内底囡仔保护掉？也是你根本就无遐无劲的。你是我的太太呢，敢讲你拢袂想要关心一下啊？你的翁婿检查到底是安怎？你检查结果是安怎？是有啥问题啊？我有弱精症啊。所以。你是在怀疑啥？我看你这卖表情啊，你感觉一点仔都无意外，所以你是不是早就知影我精虫的活动力不足的问题啊？我若跟你讲，是，我早就知影。哪有关照？所以你欺骗我，其实你无有心啊！你是讲啥？我确实就是有心，我确实巴肚内底就是有囡仔。你若是不相信，咱去病院做检验吗？所以，你的精虫数目不足，一切问题拢是正常的。告诉讲姓洪身体无问题，那恁我到底是咧无用啥？去做什么人工受孕啊？今麦是变哪？绝对变好，姓洪知影，这个囡仔不是伊的。我们要搬出来喽！我们也要搬家喽！你们要搬去哪？搬去民视生活资讯频道，跟凤姐当邻居。这么热闹，怎么可以少我一卡？
我正式宣布，我也要加入搬家行列，赶快点击下方链接加入医学大联盟新家吧。